今天开斋了，该怎么张威，你中大奖了啊！你看，差不多，我把小王鱼塘里的鱼最肥的两条鱼捞上来了。哇，这么牛啊！现在是中大奖了。哎，我一个人烧不过来，你要不要帮我一下？我有的事我都帮你呗，没的事我都不帮忙了呗。我什么时候扫过你吃的呗？好，那走啊，回家给你弄杭州青鱼呗。哎呦，还有一条我做鱼汤。好啊。哎，罗梅啊，你说现在我们算不算悬鱼业啊？哦，那今天还算了，下次我给你捞一个大一点的，这么大的。给你做。好，暂时等你啊。那我先杀鱼了。哦，好的，我去晒晒衣服。那熏鱼是切块的吗？是的，切块块。哎呦，好大！给它切成段。泡下水，这个改下刀，鱼肉都给你切好了，你去煮熏鱼吧。哦，好的，辛苦了，美女。哇，现在好漂亮啊！去把鱼擦擦干，再把鱼放回去，接一点葱段，再接一点姜片。鱼先放在这，捏一下，放一点盐，放一点老酒，搅拌均匀。好了，放这里腌一下，先煮个料汁。哇，你这个蛋怎么这么白啊？鱼塘里捞来的鱼呢，肯定白的了。这个牛逼，追一下。放一点香料，看一下。把冰糖倒进去，再放一点酱油，再把老酒放进去，再给它搅拌一下，再放一点葱姜，煮个再放小火，再煮半个小时。好了，现在把料汁倒这来凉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准备炸鱼喽。再把油热放下去炸。好了，现在给它捞出来，控一下油。再给它复炸两遍。炸了差不多，先拿出来。再来一遍。哇，炸好了，我那都香，金黄脆脆。我看你这个炸好了就可以吃喽，都不用泡喽。那不行啊，这样它不像青鱼哎。好了，蒸了给它放下去泡一下。好了，泡一会就好了，现在可以捞出来。我也好了。这么快啊？哎。好的，外酥里嫩，我也来干一块，这好香了，这个鱼骨头都炸香了，好吃，一口熏鱼，肉干，这个好鲜，好鲜，那你多吃一点呗，现在本来是你抓的鱼哎，你要把它吃光，必须的，我们两个，还有豆腐，你知道我都不懂哎。你喜欢的啊？我是都不懂哎。哇，